耶和华，你一切所做的，要感谢你。你圣的百姓也要学罗你，因讲起你的国的荣光，谈论你的大权能，通互世间人知你大权能的所在，甲你国威严的荣光。你的国是永远的国，你即掌的权柄到万代。各位兄弟平安，我们即摆来吟圣诗281首。上帝即时临在，请各位兄弟起立来吟。请大家有缘徛咧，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来祈祷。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行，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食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带阮入地狱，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们。接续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过活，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们。请坐。启应。今仔日启应文是第1篇《申命记》第6章。
以色列啊，要注意听，互恁通照上主恁的主上帝的应允。以色列啊，要注意听。恁要专心、专情、专力，听上主恁的上帝。哇！不是，乱去啊！歹势，我今仔日命令恁这话，要记伫心内，困困。无论伫厝内坐，伫路呢行，拢着念互恁。搁着绑伫手呢做记号，着写伫厝的门徛。好，客人到遮，下面咱做伙压头来祈祷。主美疼痛的上帝，无论阮踮伫倒一款的境遇，阮拢爱学落你，因为你是创造的主，业你万事的主。伫你的面前，阮人是哪里微细甲无能？阮毋知影家己真正的需要，嘛毋知什么对家己才好。阮真正的需要，就是有你甲阮同在。有你同在的性命，才是活地的性命。有你同在的性命，阮才会当行伫正确的路线，做出正确的事，完成正确的任务。世间所以混乱，是因为人拢照家己的想法行事。人无找求上帝，自私自利，掠家己做大。和平伫人的私心下面无法度来达成。求主怜悯阮，阮伫遮敬拜，主要是要表明阮深知你是创造万物的，阮是你所做的，嘛是你所疼的。阮的敬拜是要感谢你赏赐予阮的，甲无赏赐予阮的。阮嘛感谢过去你为阮所做的一切，你的赏赐甲看顾，造成了今仔日的阮。我嘛有真侪代志，免向你来恳求，求你教阮怎样祈求，才会当合你的心意。阮中间有侪人破病，身体甲心灵拢真艰苦，求你医治阮的兄弟，亲像当初时主要所医治彼得的丈夫，互阮有病痛的兄弟姊妹紧紧起床来服侍你。今仔日早起的崇拜，无论是招待、唱诗、读经、祈祷、报道、讲道，还是奉献，拢是敬拜的表现。恳求你监察甲接纳。阮安尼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的名。阿门。下面学老请献歌队，献歌队今仔日要吟的诗歌是《山顶的脚印》。
圣经《申命记》第3章23节到29节，我来读。迄时，我恳求耶和华讲：主耶和华，你已经起头显出你的大威严，甲你的大气力伫你的罗卜，因为伫天里、伫地里，也有甚物上帝会行亲像你所行的，搁亲像你的大权能啊！求你引领我过去，看约旦河迄边水的地，迄个水的山地，甲黎巴嫩。总是耶和华因为你的缘故受气我，毋听我。耶和华对我讲：安尼你够野啦！你无得搁对我提起即个事。你着像比斯加的山顶，野目向西、向北、向南、向东，深目看。因为你决断袂过即个约旦河，总是你着吩咐约书亚，互伊壮胆坚固，因为伊要伫即个百姓的面前过去，互因承接你所要看见的地。对安尼，咱踮伫北比尼对面的山中。圣经读到遮，下面咱请林文德牧师讲道。今仔日的讲题是风度、风骨、风范。大家平安。咱知风是空气在流动的自然现象，总是风在吹，会带来环境甲自然无共款的变化，嘛影响着人的生活心情，甲逐款行程的安排。风伫即个伦理上，也是讲伫即个文化上，伊通常嘛来借用，成做一款影响力。咱常常
使用的我的题目，风度，在讲一个人的应对进退；风骨，在讲一个人的内在迄款的本质；风范，在讲一个人外在的露显、流露对即时到将来迄款的影响甲感染。就是讲对即个风会当连接着人的内在、现在甲将来，对个人的内心甲社会，到伫整个的群体中间，迄款的影响、感染，无论是正面，无论是负面。今仔日咱读这段圣经是摩西，摩西何等人？咱拢知，对摩西来讲，伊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伊本来是埃及的王子哦，请咱毋通袂记得，吼。然后伫旷野受吊、受苦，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是流浪40冬。伫伊临终的时阵，也是讲年老的时阵，最后一个愿望，甲上帝请求。这段的经文。就是摩西因为经过这款的创伤，在对伊的百姓、伊的同胞吐露的一个心声、历史的回顾，以及上帝对伊的回应的转达。咱看摩西伫咱读所读的圣经3章23节，迄时我恳求耶和华，摩西是敬虔的，摩西是谦卑的。摩西嘛用真适当，中文讲叫做得体，迄款对上帝的讨求。你已甲上帝讲，主耶和华，你已经起头显出你的大威严，甲你的大气力伫你的路仆，我是你的路仆。你有显出大威严甲大气力，互我看见，所以我会当成就，我会当完备，我会当排列后手我所要讲的这些事，是因为有你，是因为我。有对你来看见，我有受你的呼召甲使用。因为伫天年伫地年了，有啥物上帝亲像你所行的，佮亲像你的大权能啊！这是摩西对上帝的认捌。这款的认捌绝对正确，绝对正当嘛，绝对亲像上帝的本质。然后伊甲上帝讨求。3章的25节，求你容允我过去，看约旦河迄边水的土地，迄个水的山地甲黎巴嫩。求你容允我过去，40冬久旷野流浪，入迦南，伫迄门口，互我过去约旦河，进入迄个水的土地。摩西要阁是甲上帝请求上帝容允哦，合理、正当嘛合宜。但是安怎？这是摩西对伊的百姓讲的，是比这个对话进前较早的造语，甲对上帝的对话。伊讲安怎？总是耶和华因为恁的缘故受气我。唔听我，唔是我的代志，唔是我的错误。伫上帝面前，我是徛会牢的哦。总是上帝救赎我，因为恁的缘故，因为恁的缘故受气我，唔听我，甲我讲啥？好，上帝有够杀。3章的26节，安尼。你够野啦，你拄我好就好啊。意思就是安尼，你无伫阁对我提起这个事，这款话何等的残酷，是毋是？人若当面，你对伊莫讲有绝对的啥物款的关系，但若一个请求。你若互人当面，咱来讲，你够野啦，无你对我搁来提这个代志，咱的感受绝对唔好。何况是摩西一生尽忠、任劳任怨呐，只不过是年老一个临门一脚，互我会当看到入去安尼度，心满意足。
上帝毋领拒绝你哦，佮甲伊讲啥？你着上比斯加的山顶。互上帝拒绝就已经足工足挫折啊！吼，上帝佮甲伊拍牌，你着上比斯加的山顶，举目看西北南东，亲自看，目睭金金啊看，好咧啊看，斟酌啊看，详细看。上帝足招待人无？你若是摩西，头前互上帝讲一句，后壁佫互上帝找加一步，而且清清楚楚甲伊讲东西南北，你毋通甲我做一个交代，你毋通做一个应付，心内你顺着你心内袂爽快，我的命令你也是爱好咧啊，甲我照安尼行。后壁即句，看看咧脑术。敢毋是安尼？行东西北南东亲自看，看了讲啦，因为你决断袂划入即个约旦河，无你著莫互我看，无你著甲我讲无就好啊，叫我转去食较歹咧，安尼就好啊。佮叫我看到遐焦长，然后甲我讲。这个你拢无，这是上帝对摩西的态度，对摩西的态度哦。圣经我拢无超过度形容，只不过是甲伊口语，甲用一寡生活化的表达尔。还佫无够要，脑术毋领脑术啊呐，你着包款的互别人去术，讲叫做挂丢啊尾啦。总是你着吩咐约书亚，互伊壮胆坚固，因为伊要伫即个百姓中的面前过去，互因承接你所要看见的地啦。你若是摩西，你挡会牢袂？即个经段我读几若摆，我嘛捌几若摆用即个经段讲道。每一遍讲道，我的心内冲击甲内容，拢有无共款的体会，甚至有部分无共款。我最近有一个朋友80几岁，伊创办一个事业啦，伊一直有一个事业吼，就是讲要望讲伊的工，伊即马共做一个工地，讲在做即个工地，伊望讲伊边仔佫有一个马的空地，会当起一个厂房。然后，迄个租的工地，遐个生产会当过来家己的土地，家己的迄个厂房，总是财务啦，还是讲营业，还佫有真侪考虑。过来，伊的第二代囝儿咧承接，还佫有真侪即款无合适的所在。伫过去的2-3冬的中间，我甲伊有足侪机会咧互动咧对话。我用即个经段甲伊做一个勉励啦。我讲吼，某某兄弟，遮个拢你有拍拼出来无毋对，但是你甲看摩西，东西南北看咧吼，讲无呢，这毋是你的呢。然后佫讲得爱诚实呢。我讲你敢会当学即个功课？无一定得会着，但是你伊个机会，也是讲即个圣经的假释，互你一个新的看见，敢毋是？你得爱安怎？吩咐约书亚，你着爱培养栽培你的囝儿、你的后代，互因承接这个事业，互因经营这个工厂，然后遐个保留落来，你所留落来遮的资产，将来会当庇荫因来承接，这个会当应用伫咱这款世代交替。特别长辈吐气的无奈，甲对过去成功的迄款唔甘愿啊！就对过去的成功，结果无法度通照家己的意爱来即马满足迄款的唔甘愿。总是咱会问，上帝是安怎安尼款待摩西？
摩西安尼受款待，有啥物无辜嘛？对人来看，有影过度；对人来看，有影不可理喻。但是咱若是读圣经，对一寡细节甲其他的经文来对照，咱会当找到迄个上帝安尼款待摩西的蛛丝马迹啦。我阁讲一遍，这个经段是摩西对伊的百姓讲哦。我袂当入迦南地，上帝甲我讲安尼，是因为你上帝受气恁迁怒伫我因为恁受拖累，我有遗憾，所以头歹就对啦吼。总是咱若是看民数记。民数记的第20章第1节到12节，伊有记一个记事啦。伊讲以色列百姓来到伫旷，是咧我找者。讲以色列百姓来到伫旷野，伫加迪斯的旷野，无水通啉。所以因就去甲摩西、亚伦如啦，甲伊回啦，讲你啥事带耶和华的会众到这个旷野，互阮甲阮的精生要死伫遮啦。你啥事互阮出埃及，带阮到伫这个歹所在，无通夜种，也无无花果，无葡萄，无石榴，阁无水通啉啦。摩西互百姓逼着，用这款言辞刻薄，甲伊指责，只有剩上帝通靠赖。20章的第6节、第7节讲，摩西亚伦离开会众，到伫会幕的门口，拍伫地面，耶和华阳光对伊显现。然后20章的第8节，民数记20章的第8节。耶和华甲摩西讲：“你着举竿啊！你甲你的兄弟亚伦召集会众，伫因的目睭前，恁命令石盘出水。”佮讲一遍，召集会众伫因的目睭前，恁命令石盘出水。你着为着百姓，互水对石盘出，互会众甲伊的精生啉。这是上帝的交代。上帝的授权，上帝为着亚伦甲摩西解套的一个指点，伫百姓目睭前命令石盘出水。你为着百姓，互水对石盘出2个条件。20章的第10节，摩西召集百姓，然后开始先发表先讲话。20章民数记20章第10节，摩西亚伦召集会众到石盘前，摩西对因讲：“恁遮的背逆的人着听，阮着对这个石盘流出来互恁吗？”上帝敢讲安尼？这袂使啦！这句话是啥？摩西的情绪啊，摩西的不满啊，摩西的发泄啊。上帝都明明甲讲啥？恁着伫目众百姓目睭前命令石盘出水。伊是执行这个命令，到定点命令石盘出水啊。为着百姓。理所当然啊，因为上帝有交代啊。总是摩西伫遮还阁咧受气啊，阮着爱为着，阮着爱互石盘出水，互恁食吗？上帝都都毋是恁啊，是我养饲的百姓啊。上帝嘛无甲讲，你着爱为着因安怎，你着去执行就好啊。上帝嘛无讲伊的百姓是背逆，伊百姓是背逆摩西亚伦啊。对上帝来看。这欠债是背，这欠债是甲上帝作对，但是上帝还阁会当接受，敢毋是？
是安怎要用伊家己的意志、看法甲判断，透过情绪发泄投射，然后其实后壁是上帝所有上帝通靠，伊就大尾起来，安尼就对啦。这圣经你甲读起来，敢是甲咱的生活定定拢会搭紧，敢毋是？敢是甲咱的处境、甲咱人际关系，特别甲咱面对即款强势弱势的迄款迄个阿丘巴吼，阿个迄个阿个迄款的迄款的紧张性，敢毋是？摩西是受差遣、受呼召，伊才有上帝的权柄啊！摩西是逼着去求上帝，上帝怜悯伊的百姓，交付摩西有即款的特权甲恩赐啊！你无应该将即个特权甲恩赐，得到上帝授权了后来发泄家己的情绪甲不满，重点就是伫遮。所以摩西讲，为着恁的因果，上帝无答应我，有部分的事实啊，但是绝对来讲。摩西也是爱负绝对的责任，敢毋是？所以伊袂得入迦南。对摩西来讲，是因为百姓的团结，总是伊无去审查到。事实上，伊是有即款的失措，也是讲即款的偏执。咱来讲，这较有啥？瑕不掩瑜，无毋对。对人来讲，对情来讲。也是讲对彼此的需要来讲，今仔日我就是部属，我的长官较阿爸，论的，较早咧做兵的时候，我拢爱讲一句话：替我上大。因为军官拢爱讲啥？合理的要求是训练，不合理的要求是磨练。是训练，是磨练，是合理不合理，在地一支嘴空嘴报纸。我拢讲啥？替我上大，因为从我那边拢会替我，这叫做时间换取空间啦。但是咱定定拢已经互时间袂记节，咱捌留落啥物货？拄则咱的宪歌队咧唱，留伫山顶的脚步，风在吹过，伫山谷伫溪，伫迄个山顶的留的脚步。咱有行过脚步，风在吹。时间在过，若毋是咱有即款的诗歌，互咱带入迄个情景，脚印、蛇堆、风吹，其实就是一个过程啦，定。就是咱会当通过遮看到上帝主爱、耶稣的怜悯甲扶持的记号。所以兄弟姊妹，风度、风骨是内在。风度是外在，有影。摩西有伊内在信仰的坚持甲风骨，伊会当伫埃及法老王的面前坚持，伊会当伫百姓的面前。摩西至少无还阁比阿伦妥协，所以做金牛互百姓拜。摩西伫西奈山的时阵，但是当伊互百姓压力威逼，伊有完有无能为力的时阵，伊爱去追求上帝的扶持甲帮助、授权甲气力，伊嘛只有安尼去执行，总是迄个人性的内在，未免的迄款发泄、对抗，还是讲报复。这毋是摩西的问题，是咱每一个人的问题。我头一遍咧读这个圣经的时候，我嘛感觉讲。岂有此理！我若是摩西，我毋知佫会当安尼平心静气，去看待这个代志袂？佫叫我着爱款待后一辈安尼。这个人是要来挂我的头啊尾，我老实，佫看现现，岂有此理咯？两位兄弟姊妹，圣经得互咱知影。咱的信仰是用上帝的眼光，咱的行做是照上帝的命令，总是咱会面对人性，咱会面对社会，咱会面对时代价值观，以及无同款的议论的态度。
总是千古不变的事实，总是毋是正人都有法度通体会的真理。伫上帝甲人，伫神仙甲世俗的中间，咱要安怎去把持？咱无法度通把持，但是咱至少无会受到挑战、教示甲管教。咱担当会起袂？咱肯去受即款，咱肯去担当即款的学习无？这是一个功课。这嘛是今仔日台南新行业奉献主日，嘛是咱伫台湾所有的咱特别咱丢了教会新行业一个足要紧。宁可朽坏，不愿烧毁，焚而不毁。迄就是咱的内涵，咱的信仰的风骨，咱的信仰的风度，甲留落来迄个信仰的典范。不只是个人的信仰、教会宣扬见证，嘛是伫咱的时代历史甲社会要紧的功课。问题点是人性的冲击、社会群体的压力，以及真侪互咱一时期学你担当的情绪的反应，咱需要用肢体、三甲扶持甲带导。所以，咱的扶持甲带导，不只是咱的需要，不只是咱的欠缺，不只是咱的软件，就是咱伫教业勇行，咱伫教业开力，咱教业有迄款的影响咱的时阵，咱犹原会当伫带导的中间，也是讲伫咱家己个人的祈祷的中间，对上帝告别，阮有可能会因为安尼自高大尾，还是讲用家己的意志左右上帝所交付的。扩大解释，伤及无辜的，这是功课，这是挑战，这是对今仔日的圣经，咱看摩西的一生，咱检讨反省咱今仔日的处境，以及做一个神学教育的参与者。阮是重视者，各位兄弟姊妹，咱是参与者，因为咱的学生对教会来，因为咱的学生要去到教会。因为咱的学生伫时代处境，伫台湾的这个特殊的时空环境内底受呼召，也要受差遣到伫处去的台湾的时空环境，咱要安怎样，成做一个带导的肢体？咱要安怎样，成做一个互相勉励、互相提醒，甚至互相警戒的肢体？迄个境界毋是用情绪，毋是用血气，毋是用关系，是用信仰，是用真正家己来面对上帝，检点警醒的信仰表现，亲像摩西安尼。有一个罗马的皇帝叫做凯撒，咱拢知影吼。伊少年。一摆战争做将军的时阵，一摆战争，那我看迄个地理的位置，应该是在今仔日土耳其的迄个，即个国境的中间吼。伊占领一个王国啦，爱着将即个好的消息吼，报互罗马的元老院吼，就是因的国会吼。爱讲三句，伊若讲三字足简单啦，吼，这英文。也是讲迄列英文原来迄个真经典，中文讲我来，我见，我征服啦，三字尔。伊的战报吼，伊写批甲罗马迄个国会讲哈，我来，我看，我征服。列中文吼足水啦，为你。vinci 安尼啦，简洁有力吼，个音调啊啦，迄个叫做啥韵律吼，节奏安尼吼。即句话啥物意思？足简单诶，我来吼，我看到我就甲伊摕起来安尼，大尾啦。当然也来做皇帝霸气啦吼。我去看即集咧，对照即句话，我咧讲，摩西敢有可能有即个危机呢？我来啊！这迦南伫遮伫我头前哦，我看到啊！迄迦南伫遐，东西南北我拢看到。
啊，我若踏入去安怎？我征服啊！无一个赞助，无一个意义来讲安那？上帝在保护摩西，保全摩西，唔通安怎大尾甲要取代上帝哦？唔通过度的自满高，迄落骄傲，甲要取代上帝哦。人足侪拢安尼哦，敢毋是？哦，偌侪伟人，偌侪人类的太阳，哦，偌侪民族的救星，咱心知肚明嘛，敢毋是？两位弟姊妹，请咱三甲成做一个神学教育的参与者，用咱的祈祷，用咱的鞭策，用咱的关心奉献，甲鼓励咱的青年，也是讲有心受神学教育的兄弟姊妹，来三甲有份，要安怎样建立这个信仰，有这个信仰的风度甲风骨，会塑造到付出，建立一个信仰的风范，这款的宣教，甲信仰品质的基督徒传教者。台南新人的奉献主日，好好准备一个影片，甲咱请安，甲咱报告，也甲咱致意。咱来看这个影片，啊，取代我伫这个所在用口头。亲爱的兄弟，真欢喜伫遮甲大家分享男神的生活。今年咱有差不多9成左右的新生来注册，愿上帝保守因的学习，伫这个世代当中成做好的模样。另外，学校伫教育部立案了后，头一摆接受校务评鉴的过程，通过差不多2年的准备，现在已经顺利来通过。像是经历3年整修的礼拜堂甲教室已经开始使用，互环境愈来愈舒适。暑假期间，经历着风台予南部受重伤，学校真侪树仔拢慢慢起来。教职员甲学生做伙出力，互学校真紧地恢复事事，也真安全。咱伫风雨当中得到上帝的保守，也祈求上帝保守人民灾区的百姓。新的一冬，咱该继续打拼，互男神较好。就请大家伫祈祷当中纪念我。男神是一个听的团体，伫教会音乐系内面，阮拢做伙生活，做伙研究。特别是阮一天有早祷，啊个拜三的大礼拜，透过即个团体的服侍、司琴、合唱指挥、圣诗学等等的教导中，互因亲像伫教会内面有真好的学习。伫即个教会音乐系内面，阮老师无论专任还是兼任，大家伫合作的作用顶头，拢有真好的团队服侍。所有的老师，无论伫课业还是生活，包括嘛做伙出去听音乐会，互相来学习。我相信听上帝的人，嘛真爱听教会音乐，有兴趣的人，阮欢迎恁来加入阮即个团体。无论伫敬拜赞美的意义体顶头，还是等等教会音乐的问题，阮甲恁做伙来学习。男神的社会工作，阮的特色是注重伫神学的实践，特别除了伫遮会当学习到社工的专业以外，嘛会当学习到要安怎将遮的专业应用伫教会的事工，甚至是甲社区的合作这方面。另外一个特色就是男神的社工，佫会当学习到神学有关的知识。所以你会当伫遮受到社工的专业，嘛会当用你家己的意愿去修更较侪有关神学的专业。伫阮学生的中间，阮有退休的学生，比如讲60几岁来遮读，嘛有拄啊对大学毕业的学生。所以学生甲学生
关系，以及学生甲老师的关系，拢是非常的和谐。邀请大家对于宗教社会工作有兴趣的，来甲阮做伙学习，来成做男性的一份子。台南新南医是一间在地个普世、充满人情味的学校。阮有真多元佮专业的信仰的课程，嘛敢若传承对西方宣教师的精神，跟张辉牧师楚景华多将肉体做神学的方法，会当满足各种无论是伫学术还是信仰追求顶面的这个需要，嘛为着咱地方的教会培育未来牧养上帝幽魂的这个牧者。伫台南新南医内底，阮是一群彼此关心的朋友。嘛是互相学习的这个同伴，也是伫上帝厅内底的主内兄弟姊妹，欢迎来甲阮做伙学习领受上帝的恩典。主内兄弟大家平安，真多谢大家对台南新南医的关心、带导甲奉献。过去这个日子，无论伫经济、人事、营运，以及招生的部分，有拄到足侪的挑战，总是感谢上帝带领，有缘拢会安然经过。伫新南医既然奉献主日的时，我有缘代表全体教职员生，甲咱请安，嘛，搁一摆呼吁，这是上帝名设立的学校，望咱继续关心，继续带导，继续奉献，所采的标来跑走。甲台南新南医做伙来行这条神学教育的路，也伫这个所在呼吁推荐优秀愿意献身这个兄弟来读新南医，来传承这个信仰，宣扬这个福音。多谢大家。学长的牧师，我想咱无清楚吼，我会记进前伊嘛捌为着学校的请安来到伫咱的教会。欢迎咱若对台南来吼，来台南新南医行一个吼。阮即马有一个新的即款教室的整修，加遮个礼拜堂的迄落吼。若来台南，若单去食迄落小吃啦吼，有啦，袂歹食有影啦吼。你若甲我问，我嘛有我家己的地图吼。大牧师嘛台南人吼，阮每一个台南人拢有家己的美食地图啦吼。你看网络上的拢观光客吼，我毋敢讲完全无正确啦，但是风声会较济啦吼。迄个新南医吼，毋茫讲会当放伫咱参访交通吼的所在，迄个参观的所在。你若要来学校吼，较早甲到学校联络，你甲讲林牧师有开支票，吼林文德牧师有开支票吼。讲若南门教会要去台南新南医参访吼，叫阮甲伊联络安尼吼。学校若甲我讲，也是我知影，我会当我一定亲自接待吼。若无我会说法吼。简单讲就是我伫遮开支票吼，我著爱有迄个风度吼，甲即张支票吼，甲伊对换清楚安尼吼。我要讲的意思是讲学校足欢迎咱大家，欢迎咱来，嘛请求咱大家为着学校新学教育吼，带导关心甲奉献，亲像摩西吼。就是虽然是失志，虽然是高不离中，要个伊会当受托完毕。成功不必在我，不能没有我。这句话真有意思。咱每一个人拢是神学教育的参与者，咱无一定会造就什么款照咱所期待的理想，但是咱若无安尼，就无机会。咱三个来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这个所在三个敬拜，三个关心，也三个学习摩西的生涯，甲圣经内底的真理，有刺插阮，有挑战阮，有互阮教导，要搁真学的去克服加紧的挣扎。上帝，你的神扶持，你的听帮咱安慰，也对你的话语来得到鼓励，得到快乐，搁得到信仰的提升，帮助阮的教会，帮助阮的学校。帮助阮所有伫即个台湾宣教育的每一位当信的兄弟姊妹甲牧者，祈祷恳求靠主耶稣的名，阿免。
先代表南门教会甲林牧师说道谢，下摆去台南再拜托。即摆来吟新圣诗22首，请兄弟起立来吟。遮济下面咱来奉献，请叶丰一即书甲大力玲即书。
讲者，下面我来报告教会消息。今仔日是大神的奉献主日，咱歹势讲男神的奉献主日，咱真感谢咱今仔日邀请到台南心学院的副院长林文德牧师来本会，甲咱大家请安。毋知是头脑歹还是目睭歹。哎，第二点就是后礼拜咱教会出身的吴中伦牧师将要来本会来讲道，今仔日敢若无看到来第三点是就是礼拜早提醒就是咱伫聚会所等甲结束了后，咱再来离开大家人有人咧讲教会线上的即个时间代表着会友中间亲密的关系啦。若是大家关系拢足好的教会线上足慢的，大家踮遐讲话互相请安。若是无啥熟悉的，一个走了第四点北中艋舺教会伫今仔日下晡3点到5点半要举办设教150周年的音乐会咱的圣歌队有要受邀请来参与若是有兴趣的兄弟姊妹会当去艋舺教会来共襄盛举啦第5点是第2季4到6月份的即个事工的即个预定表请各团契的负责人紧将这资料交互办公室。今仔日早起9点半蔡顺典医师有做即个医疗咨询的即个服务，咱服务组有安排有即个定期的即个医生算讲是医疗的知识的即个咨询的活动，请大家注意咱周报所牵的即个时间。若是有啥物问题，拢会当趁即个时间来甲咱教会遮轮一个医生来请教。松灵团契今日礼拜爱餐后要伫5楼举行3月份的例会由即个吴美容长老来传讲见证雅音50年。这是雅音的代志咧，上联讲请上联的兄弟做伙来参加。教界消息台北中华教育部伫拜六3月21日上午9点到12点，咧伫三公教会举办主日老师甲即个青少年辅导的即个教育训练，且有即个兴趣的有即个负担的兄弟姊妹会当来参加报名费100块100块尔好，来总会平安基金会要伫4月18号拜六嘛是。早起时规工规日嘛是伫三公教会来举办志工的即个基础教育日节训练就互大家知影即个消息。2026年的一年的读经已经对到昨已经读完新约且即个完成的兄弟伫1楼的海报顶头签名咱迄个传道组今仔日。即摆嘛，有一个小小的仪式，咱请牧师来主持。两兄弟大家平安。我想咱拢应该知影，今年度全部咱大概有100多位兄弟姊妹参加伫咱一年读一遍圣经这个活动内面。伫这个活动，我感觉讲真趣味，就是讲陆陆续续我有听到的几个项事，包括讲有人可能读圣经较慢。读到半暝1点还袂读了进前毋敢困。我嘛有听到讲有人毋是读，佫一边读一边抄圣经。这可能需要佫较侪时间。我嘛听到讲有人不只是读，每一天佫会写心得报告。所以，互我足感动的。今仔日我佫听到一对翁仔某咧讲，可能其中一个目睭较无遐好，咱圣经理较细，所以做太太的读互先生听。一个读一个听，我感觉讲原来读圣经嘛会当增进夫妻感情的好方法咯。所以今仔日咱有一个真短一个仪式啦，这个仪式化就是咧讲，对咱兄弟姊妹这款读圣经的表现，互我有感觉到上帝话真正是咱家己、咱的家庭，甚至是建造咱教会的基石。
所以既然是建造咱教会基础，安尼咱来做一个仪式，亲像圣经的时代共款，每一个事纪的时阵，请因拢会用一个什么物件做纪念？什么物件做纪念？有人讲着吼石头啦，咱毋免遐功夫搬石头做纪念啦吼，但是咱做伙每一个阶段，咱来甲遮个完成的兄弟做一个鼓励。目前完成的阶段是归本的信仰，所以正做咱教会、咱的家庭、咱的基础。这兄弟鼓励一下啦吼。我计是即个仪式会搁较久。好，即个头拄就是这啦吼，读经的拼图吼。咱的大道的事项也请大家家己参与啦吼，主要就是为着咱每一个人的灵命吼，咱来教会毋是干那来参加即个仪式尔吼，咱本身每一个人拢有足侪家己的心灵的需要吼，咱需要透过咱的信仰，透过咱的上帝来引带咱行后面人生的道路吼。好，今仔日毋知有新的朋友来，我真看。对。上重要就是林牧师娘吼，来介绍林牧师娘一下。林牧师娘坐咧倒位呢？来，咱林牧师娘，请坐，请坐。好，咱即摆来行平安礼，请大家起立来行，先是521首。请大家游玩起来，咱来吟圣诗395首。
但愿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听读、圣神的相通甲正大家三甲伫地，对一粒到永世代无尽。诚济密道避讳。